视异物跑来挂号 ，X 光片一看吓死人。 电脑就显示挂号，他其实三天前来过，点滴还拿着跑掉了。三天之后又跑回来说迟到异物，然后开刀拿出来看一下他的 X 光片。哇塞，满肚子都是肠子也没有破掉。缺点吗？他是外伤吗？其实要看他是什么原因，所以我就去问他，其实是有视觉失调症，吃一些软便剂。排得出来吗？有的时候会排出来。太离谱。中午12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，医师好辣。